问大家一个问题啊，你觉得人生下来到底是善良的还是邪恶的？这个问题啊，可不是今天才有的，它已经争论了几千年了。今天呢，咱们就来好好聊聊这个话题，一个关于咱们自己到底是什么的终极辩论。好，那咱们就直接点儿，你自己想一想，你觉得你的善良是天生就有的呢，还是说是后天一点一点努力才变成这样的？来，我们来做个思想实验。想象一下啊，你走在路上，突然看见一个小孩摇摇晃晃的，眼看就要掉到一口井里去了。就在那一瞬间，你的第一反应会是什么？你会先停下来想一想，救他对我有什么好处吗？还是说你会心里咯噔一下，想都不想，本能的就想冲过去拉他一把？你刚才下意识的那个选择啊，很有可能已经不知不觉的让你在2300年前的一场哲学大对决里选好了自己的阵营。这场对决的双方啊，都是儒家的大思想家，一位是坚信人性本善的孟子，另一位呢就是观点完全相反，认为人性本恶的荀子。好，那咱们先来看看孟子这边他是怎么说的。他的核心观点就是人性本善。孟子觉得啊，我们每个人生下来心里头就自带了4颗道德的小种子，他管这个叫端。你想啊，种子嘛，虽然刚开始很小，但只要你给它浇水施肥，好好照顾，它就能发芽长大，最后变成一棵参天大树，也就是咱们说的那些美好的品德。那这4个小种子具体是啥呢？第一个叫恻隐之心，说白了就是同情心，这颗种子长大了就是仁爱的仁。第二个呢是羞恶之心，就是知道什么是羞耻，什么是错的，这能发展成正义的义。第三个呢是恭敬之心，就是懂得谦让和礼貌，这对应的是礼貌的礼。最后一个是是非之心，就是能分得清对错，这个长大了就是智慧的智。孟子就认为这4样东西是个人天生就有。所以重点来了啊，咱们说回刚才那个井边的小孩，孟子就会说，你看到小孩要掉下去时，心里那一惊，那种不忍心，就是你的恻隐之心在起作用啊。就是他说的人皆有不忍之心。你根本来不及想救了他能得到什么好处，或者会不会有人夸奖你。这种最本能的反应，恰恰证明了善良就是我们天性里的一部分，根本不用学。这么一听，是不是觉得孟子说的特别有道理？确实是。但是我们换个角度想一下，万一善良这东西根本不是咱们天生就有的，需要去浇水施肥的种子，而更像是一栋房子，需要我们从地基开始一砖一瓦辛辛苦苦盖出来的呢？这个想法就把我们带到了另一位大思想家荀子的面前。他可是直接跟孟子唱反调，提出了一个听起来可能更残酷一点的人性观。荀子理论里有个核心词叫伪。大家注意啊，这个伪啊可不是我们今天说的虚伪那个意思，它在古代汉语里的意思是人为，就是人有意识的去做某件事。荀子认为人的天性啊是追求私利，是容易混乱的，而我们所说的善良、道德、社会秩序这些好东西都不是天生的，他们全都是后天通过学习、教育、遵守规则，靠我们有意识的努力一点点做出来的。你看，这么一对比，两个人的根本区别就特别清楚了。在孟子看来，人性就像一片肥沃的田地，里面已经有了善良的种子。我们要做的工作呢，就像个园丁，浇浇水、除除草就行了。但是在荀子看来呢，人性更像一块天生就歪歪扭扭的木头。那我们的工作就像个木匠，得用尺子量，用墨豆弹线，用刨子把它一点点刨直了。一个是园艺，一个是木工，这差别可就大了。所以说，一个说人性本善，一个说人性本恶，争了2000多年，到底谁说的对呢？这个答案嘛，还真挺复杂的。所以结论是什么呢？你看他们俩的起点简直就是南辕北辙，完全相反。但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们其实是走向了同一个终点呢？这一点真的挺让人意外的。虽然他们俩对于人性出厂设置的看法完全不同，但在很多特别关键的地方，他们居然想到一块儿去了。你看啊，
首先，他俩都觉得，不管天性如何，每个人通过后天的努力都能成为一个有道德的好人。其次，他们都把自我修养看成是人生的头等大事儿，而且俩人都特别强调教育、礼仪和后天努力的重要性。说到底，他们的最终目标其实是一样的，就是想让这个社会变得更好，更有人情味儿。你可别以为这只是2000多年前的哲学老古董啊，跟我们没关系。这场辩论直到今天还在影响着我们生活的方方面面。你想想，我们的法律体系是应该更相信人可以被教化，还是应该用更严厉的惩罚来约束？我们教育孩子的时候，是应该多鼓励相信他们内心有善的种子呢，还是应该从小就给他们立下严格的规矩，告诉他们什么不能做？这些问题其实都是孟子和玄子辩论在今天的延续。所以你看，聊了一圈，这个问题最终还是回到了咱们每一个人自己身上。在你看来，你想要成为一个更好的人，这条路到底是应该去培育你天生就有的东西，还是去克服你天生就有的东西呢？这个问题啊，可能没有标准答案，但光是开始思考这个问题，也许本身就是自我提升的第一步。